大家好，我是老王。老王说高分子，老王的网站阅读量在迅速的增加。我们说 PVC 是一类重要的高分子材料。老王的课题组在软质 PVC 材料加工领域取得重要进展，这是今年4月份老王在课题组上发布的一个研究进展的新闻。我们再回顾一下前几期视频所讲的主体内容，这也是按照子曰所说的温故而知新，可以为师矣。Tg 是玻璃化转变温度， Tc 是结晶温度， Tcc 是固态相转变温度， Tm 是熔点， TLCC 是液晶相转变温度， TF 是粘流温度， TD 是热降解温度。我们上期说没有 polymer 就没有 LV 包， LV 包使用了 PVC 这种高分子材料来完成它成为时尚包的一个最主要的路程上的一个支撑。我们来看看 polyvinyl chloride PVC 也叫聚氯烯 Where is its unique coming from？ 它的独特性从哪里来？这是我们这期视频所要讲述的内容。我们上次视频已经说了 PVC 可以做屋顶，可以做家具的四面板，做板材，可以做椅子的皮仿皮，可以做保鲜膜，可以做很多这种比较特殊的 clothing 衣服，那么也可以做我们大众开的各种各样汽车里面的这种仿皮的座位，还可以做包包，各种各样的软质的皮包也可以做高单的我们所说的 LV 的这种帆布包的皮包，或者是人造皮革的包，价格都是非常的可观的，利润非常高。那么老王发问了， PVC 是怎么这么的玻璃系呢？也就是我们所说的牛，它怎么这么牛？我们看老王曾经在很久以前，是在1992年的时候曾经投稿发过一篇文章，叫 PVC SR 共混体系相分离动力学的研究，这是老王的名字，那时候还是在南开大学，我们就研究过这个 PVC 的体系。在92年的另一个时期，我们又投了一篇 paper， 高分子材料科学工程，这是93年发表的，1993年。老王是第一作者， PVC SR 共混物相分离相溶解的研究。在这篇论文中，老王发现曾经的 PVC 是来自天津化工厂生产的，并且它的分子量是在中国科学院化学研究所测的。很奇怪，老王在多年之后又来到了中国科学院化学研究所工作了很多年，这是一个奇特的经历。所谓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我们来看看 PVC 它有什么特点。首先，这是 PVC 的 monomer 的结构，也就是 PVC 单体的结构，有一个双键，3个氢，然后一个氯，所以我们说 PVC 它的 monomer 的结构是非常的 simple， 非常的简单。简单吗？太简单了。那么我们说 PVC 在聚合的时候呢，它会发生一个转变，变成了这个聚合的那个 vinyl chloride 链，就成这样一个结构，这是一个聚合度。老王说它具有天赋的一个奇特性，就是在聚合的过程中变成了一个手性碳。我们看这个碳呢，在聚合以后呢，因为氯氢和这个 C 的键的存在，变成了一个手性分子。也就是说 PVC 这个链呢，它具有一定程度的手性，但是 PVC 呢，它又是一个老王说比较低调的一个高分子 modest。 为什么比较低调呢？因为它虽然具有手性，但是它把手性都隐藏起来了，所以在链结构里面它有这种叫头尾结构，有头尾结构、头结构、尾结构
和头尾结构在这里，所以它是一个隐藏自己的高分子，它把它这个独特的这种手性的特性给隐藏起来的，没有展现出来，所以这是它的一个特点，叫低调 modest。 但是我们看到，因为这个聚氯烯的体系内有碳氢这样一个化学键，同时还有碳氯化学键。我们知道碳氢化学键这里面是一个正电荷啊，碳氯化学键由于氯的电负性，它是一个负价电的一个键，所以呢它可以形成氢键。在这样一个体系中，我们可以体现出聚氯烯的分子链与链之间它会有一个叫团队精神，老王说叫 teamwork 的一个特点，就是它会整体上形成一个有团队作战能力的一个整体的分子。所以聚氯烯的特性，老王就写了一个14行诗啊，这不是那种经典的14行诗，它就有14行，所以叫14行诗，老王创作的，给大家朗诵一下。简单而有天赋的内涵，低调而不张扬的个性，团队合作精神的发扬，造就了 PVC bullish 表现。曾经全球产量第一，如今低调退居第二，这就是聚氯烯的特色。好，老王的这一期视频就到这我们可以看到 PVC 除了以上的显示的功能外，大家家里面那种看到的各种地方，包括一些 KTV 里面漂亮的这种墙壁上的壁纸，这都是 PVC 材料所做的。所以我们说，对于各种事物的了解，需要建立强大的根基，这样你才能了解它，应用它。那么这个老王的视频，如果大家喜欢，欢迎来一个这个 thumb up点个赞，并且在视频区也欢迎大家提供各种评论，有利于视频质量的提高。感谢大家，这一期视频就到这，再见。